我知道了，是企鹅。答对啦，就是企鹅。企鹅其实是鸟类，不是鱼哦。企鹅不会飞，但它会用翅膀在水里划水，就像在水里飞一样。那它在陆地上怎么走呢？在陆地上，企鹅一摇一摆地走路，有时候还会用肚子在雪地上滑行，很可爱哦。